切勿擅自採摘藥用植物作為中藥煎煮服用或以之配藥。在服用任何中藥前，應先諮詢中醫師的意見。一些植物的根、葉、果實、種子或其汁液都可能含有毒性，可透過皮膚接觸或進食，引致過敏或中毒反應。若懷疑或出現中毒症狀，請立即求醫。蒲葵，外來植物，葉柄邊緣巨刺，中藥名蒲葵。性味功能：種子甘、苦、平、少毒，活血化瘀，軟堅散結。葉甘、澀、平，收斂止血、止汗。根甘、苦、澀、涼，止痛、平喘。鐵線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乳濁黑色，葉末主脈，中藥名豬中草。性味功能：苦、涼，清熱解毒，利水通淋。草豆蔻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常見植物，中藥名草豆蔻。性味功能：辛、溫，溫中燥濕，行氣健脾。何首烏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草本，中藥名何首烏、夜交藤。性味功能：生何首烏，苦、甘、澀、溫，解毒、消、潤腸通便。製何首烏，苦、甘、澀、溫，補肝腎，益精血，烏蘇發，壯筋骨。夜交藤甘、平，養心安神，驅風通絡。腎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蕨類，中藥名腎蕨。性味功能：甘、淡、澀、涼，清熱利濕，通淋止咳，消腫解毒。松葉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蕨類，中藥名石擦把。性味功能：辛、溫，活血止血，驅風除濕。黃牛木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單葉對生，有時枝幹有刺，中藥名黃牛茶。性味功能：甘、微苦、涼，清熱化濕，驅瘀消腫。柱麻，外來植物，有特徵的葉背，中藥名柱麻。性味功能：根和根莖，甘、寒，涼血止血，清熱安胎，利尿，解毒。莖皮，甘、寒，清熱涼血，解毒利尿，安胎回乳。莖或帶葉亂莖，甘、寒，清熱解毒。葉甘、微苦、寒，涼血止血，解毒消腫。花甘、寒，清心除煩，涼血透疹。粗葉榕，香港原生植物，小喬木、灌木，中藥名五指毛桃。性味功能：甘、平，健腫補肺，行氣利濕。葉花馬錢、牛眼馬錢，香港原生植物，香港四大毒草，有毒，單葉對生，中藥名牛眼珠。性味功能：苦、性寒，大毒，通經活絡，消腫止痛。孕婦禁服。枇杷，外來植物，單葉互生，中藥名枇杷。性味功能：葉苦、微寒，清肺止咳，降逆止嘔。果甘、酸、涼，潤肺止渴，下氣。天門冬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葉橫切面有三棱形特徵，中藥名天門冬。性味功能：甘、苦、寒，無毒，滋陰潤燥，清肺降火，潤肺清熱。山麥冬，香港原生植物，草本，中藥名土麥冬。性味功能：甘、微苦、微寒，養陰生津。構樹，香港原生植物，有特色葉，單葉互生，基出三脈，中藥名菟實子。性味功能：甘、寒，補腎清肝，明目，利尿。海金沙，
香港原生植物蕨類，中藥名海金沙。性味功能甘、鹹、寒，清利濕熱，通淋止痛。土茯苓光葉拔揭，香港原生植物單葉護生，中藥名土茯苓。性味功能甘、淡、平、無毒，解毒除濕，利關節。